朝音乐的梦想前进，把用心尽力的练习过程装入行囊，将既期待又紧张的心情收拾上路。音乐舞台灯光正辉煌，等你做出美妙的乐章。父母师长喝彩，深深祝福。兄弟同学掌声赞叹才华，成就您在人生路上自信乐观，勇往直前。2016艺川仲夏音乐会开始。好，我们先欢迎我们的第一位张一林带来的 Symphonia 第三首，还有传歌，来，大家第一位掌声要特别大声一下，开场啦。Thank you.
至于小朋友为我们演出《神隐少女》，一首非常有名的宫崎骏卡通的音乐，还有《哆瑞咪之歌》，都是耳熟能详的乐曲。好，我们欢迎郭子瑜上台。欢迎的是君婷，为我们带来是也是一首非常有名
也是红很久的一首歌，叫做《童话》。
陈云珍带来的《嗡嗡嗡》，还有《仙女奇缘》跟《圣诞铃声》。好 ，Hello， 云珍，还是才学几个月，然后已经第一次上台。好，今年大班刚毕业，所以大家多给他一点鼓励哦。好，接下来这边是你，你当阿姨。巩俐婷为我们带来的《小幸遇。
要欢迎许云轩为我们带来的历久不衰的卡农变奏曲。Thank you.
个呢，我们要请陈可明小朋友为我们带来的《天空之城》，还有周杰伦很有名的《千里之外》。我们要请下一位小朋友叶云熙带来的小步舞曲跟小木偶。Thank you.
再来呢，我们来请我们的郭淑琴为我们带来的《贵妇人之骑马》还有《酷劳》的回旋曲。林宇君小朋友为我们带来的《往事难忘》跟《蛇舞》还有《公马》。Thank you.
下一位小朋友呢，是我们的吴佑龙，除了为我们带来钢琴曲《快乐节庆》，他还要挑战自弹自唱。好，所以我们欢迎他。我们叶玉珊带来的小幸运的乌克自弹自唱。
欢迎的是杨婉瑜小朋友为我们带来的《梦中的婚礼》。Thank you.
呢，我们要请到蔡雅欣小朋友为我们带来，也是宫崎骏卡通两首很有名的，一首是《神隐少女》跟《天空之城》。Thank you.
邀请王品倩小朋友为我们带来的小幸运。好，品倩是我众多指定小幸运曲子里面最小的一个，目前一年级，刚要升二年级。好，我们请他来为我们再弹一首我们的小幸运。Thank you.
好，再来我们请到义军为我们带来的是日本动漫最近很有名的歌《千本樱》。
一斤。一样，我们从陈柏安小朋友为我们带来的《小狗圆舞曲》，它是也是肖邦的一首很有名的曲子。它是传说他的就是肖邦他的情人养了一只小狗，那小狗很特别，它会一直追着自己的尾巴，一直绕圈圈绕圈圈跑，所以他就觉得看得很逗趣，然后就跟肖邦说：“那你就帮我这只小狗做一首曲子吧。”所以等一下呢，我们柏安在为我们演出的时候，大家可以发挥一下想象力，看你有没有看到真的一只小狗在绕着你的尾巴追着跑。好，我们欢迎陈柏安上台。Thank you.
最后一首甜蜜的变奏曲，就希望献给大家，希望大家都有个甜蜜的回忆，对每个小朋友，然后有个甜蜜的午后。好，所以呢，很开心大家都完成自己的演出了，哦，所以非常棒，大家都把他自己把平常呢我们练习的东西呢，在台上呢呈现给大家，好，然后也因为呢你有努力过，所以你可以把你的东西分享给大家，然后接受大家的目光，还有大家的掌声，对，给自己一个掌声吧，很棒，恭喜大家完成了音乐会哦。